哎，一天天的什么都要我做，老虎也要我带，你天天要我几番几番几番，烦死！天天都要我几番几番，老虎也要我带。嗯，气死我！一天天的就给钱买这个串鱼饵，买了不买好一点的串，天天让我做这么多事，又不给钱我买串，就吃这个，做要做到我这么累，一天天的，天天又要带老虎。要几番，又要带孩子，钱又不给，又要洗菜，又要杀米，又不买多点肉回来给我吃，一天天的，是不是？啊？是不是？你说是不是？你那个妈妈，你妈妈。一天天的，是不是？看哪一天我走了，谁照顾你？我受不住，我就走。我走回去，看谁帮你看老虎。看你还过不过得这么幸福，我走了你自己在这里待咯，睡买穿你吃，钱又不给我，还有这几个豆腐，问他拿200块买菜，又说200块，这么多，叫他买这些回来给我吃，是要叫我做这么多，这个老虎天天让我带。天天跟我去外面又要跑回来，又不走路，这个老虎，我走了就让你自己带喽，我扔了给他，扔了给你，你自己带哈，我把孩子全部扔给你，自己带，我轮到我去修缮一下，看哪一天我去修缮，你自己在这里慢慢慢慢带，如果孩子慢慢受苦啊，我去修缮一下。看我什么时候去修伞啊，老虎！我不带你去，我一个人去，不带你去。一天天的，叫我做这么多事。OK， 搞定。喝碗汤，我们耗了一下自己心，不要赶他。一天天的叫我做这个做那个，我们喝碗汤，不要赶他。来。两个东西不动了，啊，回来了，烧水了没有啊？哈，修了，修好了，等你回来。那我去炒菜心了，师傅。你要拿了什么快递回来啊？这是什么来的？样品啊，这个姜糖啊。还有这个小米，好漂亮的小米哦！这个是红枣，还有那个龙眼干，红枣啊！是喽，小友。
要说洗头。准备炒菜了，都准备吃饭了。我吃了饭再洗了。把怂了弟弟洗碗吃饭，快点。嗯。洗饭，上菜。好。装饭。哥哥上学了。嗯。你吃这个啊。你不早点，你不早点做，老爸上学了。老爸，爸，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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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，好吃啊！爸爸，爸爸，这个好吃啊！你咬一口，看一看。等我贝贝来，好，贝贝咬个嘛。拜拜。快点吃。嗯。妈妈。姐姐。妈妈，你看，你几岁？现在也不要回。媳妇，给200看我出去买点药先，今天忘记买了。200块买什么药那么贵啊？拿来就行啦，你啊，反正啊，什么药那肯定药的啦，不给你去买一下。